自己呢要卷，人呢生下来有千百种人，啊，我当我去碰到癌症的病人的时候，我拍这个电影的起心动念就是来自一个癌症的病人，啊，一个小朋友，他国小六年级就罹患了骨肉瘤，我就拍过他的纪录片，他给我一个很大的感动，啊，我们活到四五十岁了，啊，我从来没有过那么人生的一个那么挫折，结果这个小朋友才国小六年级竟然罹患了癌症骨肉瘤，骨肉瘤是一个非常不公平的病，那大部分都是小孩子会得的，我们长那么大不太会可能得骨肉瘤了，所以它是一个相对很不公平的病，为什么只有小朋友会得骨肉瘤，那这还是一个科学上的原因，可是那个小孩这么小得了癌症，可是他面对生命的那么大的挑战，他是提出无比的勇气去面对他，他给我上一课，我就去写了这个剧本，因为那样的感动。当然这个故事是我全部我编出来的，跟那个小朋友啊的故事完全没有关系，可是我的感动就是来自于这个天使，这个不倒翁。一直到后来我在开拍这个戏的时候，我在藻井，在那个山里面光秃秃的山里面藻井的时候，我接了一通电话，那个小朋友去世了，我在山里面大哭，那个我在找那个井，我在找哪一个井，就是在找52号，我一直找不到52号这个井，我也不可能用盖的，因为盖起来也不像，然后我也没那么多钱去盖，可是当我接完那通电话以后，跟剧情一模一样，我就把它拍入到那个戏里面，我就站在田边，站在那个地方，我绕过一个山林，从那个山林看下去，一个橘色的屋啊，我就循着那个田坡，跟那个田边那一幕剧情一模一样，我把它录了那个戏，我找到我的52号了，我找到井了，所以我说我没有宗教信仰，可是我相信天使存在，就是天使带领我去找到那个井，这个戏就这样，开拍了。我那时候手头上只有120万，然后我们拿到辅导金500万，电影辅导金。而电影辅导金拿到那一刻，我跟制片两个人高兴的高兴的要命。然后我的制片随即开玩笑的跟我讲：“你为什么要写这种剧本啊？因为这个戏是很难的啊。”那我从来没有拍过电影。我也没有跟过任何一部电影，我就去做这部很困难的电影了，我跟我的团队讲说，有多少困难便会有多少天使，有多少困难就有多少天使，一路上很多天使果真一路上就飞过来了，我们用时间去换钱，因为我们没有那么多钱，全部的东西都没有外化给任何一家动画公司或是合成制作公司去做，全部都是本公司做出来的。本公司有多少人？本公司今天倾巢而出的，刚那个是制片，另外就是我，制片跟我本公司就是两个人。谢谢。两个人的公司怎么可能去完成一个这么庞大的东西呢？我们就开始找人，找很多小朋友。我的合成特效团队5个人，刚刚那个志豪提到魏德胜导演，魏德胜导演是我隔壁乡镇的乡亲，他住永康，我是所镇人，两个乡镇相隔不远。魏德胜拍赛德克巴莱，他的合成特效交给中国最大的一个合成特效公司做。那个合成特效公司叫做水晶石，水晶石号称请全公司的力量去做赛德克巴莱，水晶石3000多个合成特效师，我们5个人啊，5个人用3年的时间去跟他拼的，所以这个电影做了3年，然后那个卡通
动画团队，五个卡通，十四个小朋友，是不是？合成特效加卡通团队，十九个人，这十九个人没有一个人超过30岁，啊，大部分都还在校生，啊，我们就把它组织起来，然后就去做了这部电影 ，OK， 到一直到我们做出来以后，我们要院线，我们排到多少厅来放这个电影？七厅，啊，七厅，这就是为什么人家笑我们傻的原因，因为市场上是不欢迎儿童电影的，对儿童电影是没有信心的，甚至于是不友善的。即便是啊，在院线的时候，雅虎做的投票，每一个啊那个电脑的那个啊，只能投一次票。不倒翁的奇幻旅程，啊，他投出来满意度是96%，啊，这么高的满意度，怎么会没有人愿意排呢？啊，因为小朋友到寒暑假才能够进戏院，所以戏院知道很会盘算，排这个我是赚不到钱的，啊，可是寒暑假偏偏都已经前一年都已经大片山都把它 book。住的，啊，尤其是美商，全部就是啊被啊大片好莱坞片给占了，我们不可能排上寒暑假，不可能，啊，那我们就这样上了，上的时候，啊，我跟媒体朋友讲，我说《不倒翁的奇幻旅程》是院线最久的一部电影在台湾，大家都笑我这个傻子，怎么可能？确实是有可能的，因为现在还在院线，啊，我自己开辟一条叫做行动院线，我们要载故事到最遥远的地方，给每一个乡镇每一个部落的小朋友都有可能看到这个电影。他说你们在做傻事，我说傻子有时候也会做到正确的事情，我是笨蛋，可是我相信我做的事情是对的事情，啊，当初院线的时候七厅，我在那个开幕，就是在新一微秀首映会的时候，我跟所有的媒体朋友讲，台湾只有一个地方没有电影院，就是台东。那台东没有电影院，好，别的县市不要跟我要拷贝。那是那个戏院的事，台东小朋友看不到这电影是我的责任，所以呢我要让所有的，哦，可以做到尽量的平权，我们在台东自己租了一个场地，我们租用了台东大学城区部的国际会议厅，啊，然后一个专门做影展的放映团队雇佣那个团队去，每天50000块的成本。我到台中去，4月27日跟其他的县市平权同步院线，啊，大人200块，学生票100块，国小6年级以下全部叔叔请客，你看100遍也是我请客，啊，谢谢。问题又来了，很多学校打电话给我，导演，我们很想看到这个电影，可是我们是台东县哦，可是我们离台东很远，啊，我说是哦，那而且我们学校非常穷，没有交通费用，我就去找台东县政府说，哎，交通上你可不可以跟我一起合作来解决掉？其实后来我得到的答案是，啊，是无助的。我就跟我当地的啊临时雇佣的啊专案经理讲，多少小孩你就派多少 bus 去给他载，啊，我们就去雇佣一家游览车公司，20天下来，啊，制片去跟那个游览车公司结账，我们总共花了70几万去载小朋友，啊，那这个事情，啊，光是在台东的开销，我们全台
院线拆下来的钱只能够支付台东的开销而已。那这个电影花了那么多钱去拍，然后你还要赔那么多钱去做，为什么呢？我说就是因为你花了那么多钱，花了那么多心血，你为什么就一点点小朋友看到呢？所以说当下了院线的时候，我们就立刻开 over 这个院线，我们就自己把院线接下来了，我们就开了一条院线叫做行动院线， slogan 就是在故事到最遥远的地方。我们跟纸风车的模式是一样的，纸风车的门槛比较高，那一天35万一场，那我们是一天8万三场，我们会选定一个小学，白天2场给小朋友看，通常去套生命教生命教育课程或是品格教育课程，晚上开放相亲场。那我针对小朋友，针对家长，我们都会有 Q&A。我针对小朋友的诉求，刚刚志豪已经讲了，我们要在小孩的心田植入良善的种子，种下好的种子给他，一颗就是不倒翁的种子。你也会长大成人，你也会碰到挫折，可是今天叔叔在你的心田种了一颗不倒翁的种子，你要相信你是不倒翁。第二颗种子就是天使助人利他的种子，我们后来有看到走路天使那一段，助人利他的种子。那我针对大人呢，我针对大人的Q&A 的诉求，我要告诉他我们最大的财富是什么，犹如三林书院在做的事情一样，我们最大的财富是我们土地，我们的环境。我们今天把土地糟蹋了，为了拼经济，把土地糟蹋的不成样了，那些是你花了赚了多少钱你再回不来的东西了。陈峰老师讲说我们的山林要300年才能回得来，那一样的东西啊，另外一个价值我们也是天天在糟蹋它。另外一个财富是什么？我们的小孩，我们的小孩，我们天天给他什么东西？给他电玩，给他暴力卡通，每天喂他毒，每天他残害他，这两个很大的价值我们都不珍惜。所以我要教小孩的已经白天跟他讲了，我们要给小孩的是仁慈心，我们要把那他的仁慈心建立出来。小孩我们生了他，我们给他智商，可是我们给他智慧了吗？智商是天生生下来就你给他的，可你给他智慧了吗？所以我说如果我们把心灵环境做得好的话，我们的下一代他有仁慈心的，他对啊对待人仁慈，他对待土地也一定仁慈，我们就不用花那么大的力气去做那个恶性循环的补救。如果我们把心灵环境建设得好的话，我们事后不会有那么大多的不当的破坏。所以心灵环境跟实体环境它是一个环扣，如果我们把心理环境做得好的话，自然我不需要很大的力气，还用山林书院这样子教导你怎么爱护环境怎么样，那这两个东西并驾齐驱的把它提升起来的时候，以后国家的成本会用到很富有的所谓的富有是那个钱的富有的，可以用在更多的事情上面，而不是一直在补救，一直在补救。你看我们的河川，一直做黄波堤，一直那些很丑陋的水泥覆盖，可是大水来了，全部又复苏一句，然后全部又要重来一次。那我们就是太多的这样子的消耗到我们都不自觉的，我们的小孩子，我跟大人讲。你几岁？他几岁的时候，你第一次给他手机？你什么时候给他买电玩，买 Xbox？
你有没有去关心他看了卡通是不是对的？几乎所有大人都觉得只要是卡通都是可以给小孩的，这是错的。我们的电视有太多太多的成人卡通、暴力卡通，我们的 NCC 全部都把我们的小孩放弃掉了，全部都是在管束什么？我们的 NCC 全部在管束利益的东西，审核执照啦、换照啦，就是他最关心的是利益可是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的暴力卡通、那么多的暴力电玩呢？也牵扯到利益。只要上得了电视的那个卡通，它背后的利益是非常可怕的、庞大的。还有昂啊，我不愿意讲公仔，公仔是香港话。还有昂啊，大量的昂啊，大量的昂啊所衍生出来的周边，太多的商品了，它的利益是非常庞大的，不是只有它，那个公播权卖给电视台那个利益而已，它背后的庞大利益是很可怕的，可是为了拼经济，为了利益，我们就一直在毒害我们的小孩。火影忍者，这个猎人，海绵宝宝，那个叫什么？蜡笔小新等等，那都是成人卡通。那在这个观念扭转里面，我觉得它是困难的。为什么是困难的？因为你会无形中你已经被整个环境带动，并认定它就是这样的，所以你接受它了。那你要去跟父母去讲的时候，其实是要花很大的力气去讲的。所以我们没有办法从一个很上面上层的去影响的话，我们就去走基层的。所以我之前也讲过，找过教育部部长，我也讲过龙应台，其实没有人能理我了。我找龙应台至少找了七遍，永远都是被他的那个秘书挡下来。那我说我撼动不了大树，因为大树我摇不动了，大树就卷不起旋风。那我可以让很多小草摇动，每一个小草的摆动，它会带起正面的旋风出来。所以我的行动院线到目前为止大部分都是用小草的力量来卷动它的。我并不靠大财团，人家说如果你去找郭台铭他答应的话，你这个一整年的行动院线全部都来出，也不过八九百万。我说这不是我的方向，我的方向是让很多人的参与，而不是全部一个人包那是没有力量。我举一个例台南有个 Happy 荒野保护协会的人，我根本不认识他。我在 Facebook 看，这个怎么有一个人在募款而且他募款心态很奇怪，他做一个不倒翁的募款箱，到每一个地方他都带那个箱子，然后每一个人他都要跟他讲行动院线的理念，然后一个人只限定他10块以内的捐款，每个人只能最多10块钱。后来我认识了这个黑皮，他后来也去看这个电影的，他从台南赶到大肚，那时候那个志豪帮我们张罗的大肚那个特映会那个行动院线，那个黑皮到大肚去看的。我说你要先看，你才因为就说这个可以支持，大家支持嘛，就还没有看就开始在做这个募款。他说他要募超过8000个人的心意来完成一个行动院线，去认两个偏乡，这是令我感动的。他今天也有来，他要回去了，因为他明天小孩要联考。我讲另外一个小故事，有一场刚志豪有提到，在中兴大学。